我有点黑。黑。好。太阳推我爬下坡，爬到了山坡。太阳推我爬山巅，爬到了山顶，我想唱歌。听到歌声我笑哈哈，歌声去我妹妹听呀，听到歌声我笑哈哈。太阳出来我拍花香，爬到了山顶我想唱歌，歌声去我妹妹听呀，听明白。我唱的好听吗？奶奶，你觉得我唱的好听吗？哦，你还会唱《山上有妈妈好》？我可以听一下吗？可以。吃啥只有妈妈好，有妈的孩子小乖宝。姑娘，你在这个世界上最爱的人是谁呀？最爱的是我奶，还有你，还有我爸，还有我哥。